今天带大家来到苏埃隆维拉海来看这一间41×88的半独立式洋房啊。那这一个洋房呢是有四个房间、四间厕所的，而且呢它前后都有非常大的空地哦。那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下。那在这里你可以看到它的 car portion 差不多是接近15尺的阔度的，就是说你可以 park 两辆车 side by side 啦。如果你要的话呢，旁边呢可以 park 一辆小小两的车啦，就像这样我们的邻居一样，可以看到它就是把一辆小两的车旁边这里插进来这样子啦。 OK， 那这些屋子呢其实它的右手边这里也是有一片空地，那既然是 semi 地嘛，对不对？所以这里的话呢它的空地差不多是接近10尺的，很多话可以连接到后面。那这一间屋子呢其实它的屋子后面是没有其他的屋子的啦，就是说它后面其实是空地来的，所以说相对来讲呢它是会比较安静一点的啦。那这一间屋子其实屋子是做了一点小小的 extension 啊，比如说呢其实它的大门原本的位置是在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那不过呢屋主就把它的大门建在这一个位置了，就是它做了一道墙还有把个门移过来这一个位置的。而左手边这里呢这一个其实是原装的啦，它是一个玻璃的一个窗口这样子，而如果你要的话呢你可以把它打掉，这样你就可以 有一个更加大的空间了。那在我身后的呢就是一个客厅的位置，那这里呢就可以放你的电视机啊，然后你的沙发等等就可以放在这一个位置啦。而左手边这里呢就是如果说你家里有拜神的话呢，你就可以把这里放成一个神台啊，或者是你要放一些你的 collection 也是可以的。而连接着它的客厅呢就是它的 dining area， 这里你可以容纳一个差不多是六个人的桌子啦。而在我身后的话呢就是一个房间还有一间厨房的。那现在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它这一间房间啦。那在房间的旁边呢就是一间厕所，而这个房间呢如果你家里有老人家的话呢就可以让他们在这里居住啦。那这一间它有做了一点点的 modification， 就是旁边其实这一个空间呢它是一个佣人房来的，不过呢它就把这个墙壁把它打掉，就变成了这一个房间的其中一个空间了。那接下来就是来到它的厨房的位置了。那这个厨房的位置呢其实你可以在这旁边这里可以做一个 kitchen cabinet， 做一个 L shape 的啦。旁边这里呢也是可以做另外一个 kitchen cabinet 或者是一个 kitchen top 可以让你储存东西的。那这一个厨房的 size 呢本来只是到这一个位置而已，同样的这一个屋主也是把它 extend 了稍稍出去的啦。不过你以为 extend 了出去后面是不是会以为没有位置呢，其实这个后面还是一个非常大的空间的哦。这一间Semi D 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它的那个空间非常的大。那在后面这里其实还有一个20尺的空地啦，如果你要的话呢其实你也可以把它再另外 extend 的，就像我们的邻居你可以看一下那一边一下啊。那上到来一楼呢这里是有一个客厅还有三个房间的啦。那我们现在所在的就是它客厅的位置，那客厅的位置是四四方方，非常好的设计，而且它旁边这里呢其实也是有一个小小的阳台啦。那如果我的话呢我就会把这个阳台也顺便 extend 出去。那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下它的 master bedroom。 来，所以它的 master bedroom 呢也是中规中矩，不会非常的大，所以也是其实也是非常好的设计啦，因为还是蛮释放一下的。而且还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东西，就是它蛮浪漫一下的，因为你看到这里呢它是一个 bathtub， 那这里其实就是它浴室的位置啦。而且这里是有一个好像我去住了个人丁样子啦，旁边这里是一个窗口的啦。 OK， 就是说你在泡澡的时候呢哎，你还可以看到房间，哎，顽皮一下。 OK， 那这里的话呢这里就是可以做一个你的衣橱啊等等的位置，或者是你的一个 dressing table 啦。那现在就大家去看一下第二个浴室。那它的浴室呢也可以看到它的阳光其实是非常的充足的，因为其实在这里是你的冲凉的地方，那冲凉的地方上面的话呢其实也是一个天窗的啦，就是有这个自然的阳光是可以直接透进来的。现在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它的二房啦。那其实二房还有三房呢它的 size 都是差不多一样的，而且都是蛮大的啦。基本上你可以在这里 fit in 一张 king size bed， 再加上一个衣橱还有书桌肯定不是问题。另外还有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就是两间房间呢都是有各自的厕所啦。那 Villa High 呢是有24小时的保安，这里其实是非常的安全啦，因为如果说你有房客的话呢它的 security 也是会跟你的房客
一路跟随到你的家为止，很多 confirm 了是你的房客过后呢，他们才会离开的。另外呢，这一个达曼其实也是有四个 park 的哦。那这个四个 park 呢，除了有这个 playground 以外呢，它也是有篮球场啊，还有羽球场的。而且你可以看到这里是有一些这样子桥的这种设计啦，非常的漂亮。OK， 好，那这一个就是我今天为大家介绍的 Villa High 的半独立式了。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联系我，我的名字是 Johnson， 我们下次再见，拜拜。